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 Poppy and the Brass Band， 这是 Poppy 和铜管乐团的故事。这是一本非常有趣的音效书哦，一共有16个音效。那我们来听听看。好 ，Poppy is going to the circus. Can you hear the music? They must be rehearsing for the show tonight. 那 Poppy 呢，她要去那个马戏团哦，看马戏团。那你可以听到音乐吗？他们一定是在为了今天晚上的演出在排练哦。哇，这是马戏团的场景。Is that a bird singing behind the curtain? No, it's a fife. 这个只是鸟。这个听起来很像鸟叫声，在那个窗帘后面有一只鸟一样，可是其实不是鸟，是什么呢？是一种叫做飞飞笛的，这个 fife 叫做飞飞，台湾翻成飞飞笛的，或者是叫横笛。它是一个声音听起来很清脆，就像鸟叫一样的笛子，很好听。然后再来呢 ，Oh look, an ostrich with red boots is playing the clarinet。然后就有一只穿着红色靴子的鸵鸟呢，它正在吹这个单簧管。每一段音效的其实还蛮有一点长度。然后接下来呢 ，Walking a tightrope and playing a trumpet too. Who knew? 哇，竟然有人可以一边吹喇叭，然后一边喇叭或者是小号，那一边吹呢，一边走钢索耶！你看看是谁？大象可以，你帮我按一下好不好？大象可以一边吹喇叭一边走钢索。好，再来呢 ，A frog is playing the blues on the trombone.Oops, what fell on Poppy's head? 他说呢，有一只就是青蛙呢，它就是在用这个 trombone 就是伸缩喇叭或者是长号来弹奏蓝调音乐耶。啊，糟糕，谁掉到 Poppy 的头上啦？不用，是谁掉到 Poppy 头上？什么东西掉？什么东西掉到 Poppy 头上？不晓得。那你弄一下，听听看这个 trombone 的声音。哦，好听呢。然后呢 ，The tuba is a perfect instrument for a hippopotamus to play. 的声音很低，所以这个 tuba 呢就是低音号，或者又叫做低音大喇叭，它真的非常大，所以他才会说呢，就是 tuba 是一个很适合 hippopotamus， 就是很适合河马来吹的乐器，因为它河马很大，然后这个 tuba 也很大。然后再来呢 ，Three balancing poodles keep the tempo with the sousaphone. Sousaphone 是什么东西呢？你来听听看它的声音。你等一下，你没有把书页放平。sousaphone 呢就是低音喇叭，或者是它有一个另外一个名字叫大号，就听起来有点好笑。然后低音喇叭，然后这个低音喇叭有3只贵宾狗就是在吹哦。Poppy, can you swing on the trapeze? Just listen to the strumming banjo. 他说 Poppy 呀，你可以像空中飞人一样在空中荡秋千吗？那你来听听看这个斑鸠琴的声音吧。斑鸠琴弹奏的声音是什么声音？咚咚咚咚。啊，好好听哦。那这是什么声音？哇，大家在拍手，就好好听哦，好听。然后再来呢 ，Poppy shares a smooch as the owl plays the saxophone.
这个猫头鹰在这边吹萨克斯风的时候呢，谁在亲亲啊？他和他 Poppy 和那个贵宾狗在亲亲，你要帮我按一下亲亲，亲吻的声音。他们亲。好 ，Poppy gets into the act to the beat of the bass drum。然后呢 ，Poppy 就开始随着这个bass drum，bass drum 是什么？是低音鼓，对，低音鼓或者是大鼓的声音来骑他的独轮车咯。这声音好笑。来看我，好。The snare drum and the cymbals make Poppy jump for joy on the trampoline. 他说呢，这个 snare drum 呢，也就是小鼓，还有 cymbal 呢，还有就是拔，让 Poppy 好高兴的、开心的在这个弹跳蹦床上面跳。那你来听听看，这是 snare drum， 这个先，snare drum。小鼓的声音，好，这个呢是拔，是拔，好，好。For the final act, our band makes beautiful music together. 他说，在最后一幕呢，我们所有的这个铜管乐队就开始演奏非常美妙的音乐哦，大家一起演奏咯。好，然后呢，最后一页你可以看到 instruments， 就是在这个 Let's take a look at the instruments of the band， 在铜管乐队里面，我们刚才有出现过的各种乐器。然后呢，这个是什么 ？Five， 这是中文说是飞笛或者是横笛。还有 cymbals 是拔，还有 banjo 琴，还有 bass drum 是低音鼓或者是大鼓，还有 snare drum 是小鼓，还有 trumpet 是什么？是小号或者是喇叭，还有 saxophone 是萨克斯风， clarinet 是黑管或者是单簧管， trombone 就是我刚才说的是什么？忘记对啊，伸缩喇叭是不是？对，伸缩喇叭或者是长号，然后 sousaphone 是低音喇叭或者是大号，还有 tuba 是低音号或者是低音大喇叭。那这些我还蛮喜欢英文版，是因为这些东西都是它原本的名称，然后所以我对照的这个，然后我们又可以学中文又可以学英文。然后到最后一页，它会告诉你说，这个每一种乐器它的这个原本的曲目的名称是什么，之出处是什么。然后还有这里有16个音效键的，你可以一次在这边按个过瘾。那每次我们弟弟都翻到最后一页拼命按。So find out all the sounds you heard in the story。你还可以这样按一下，然后考小朋友说这是哪一个乐器的声音。好，就到这边结束咯。然后不想要浪费电池的话，可以听完了以后可以把它关掉，它这边有个开关。好，这就是 Poppy and the Brass Band， Poppy 和铜管乐队。